我们下面看一看一些具体的历史事实。那么首先呢，我认为齐英等人啊，主观上并不是不主张严禁鸦片的。比如说齐英这些人啊，主观上他们也是主张严禁鸦片。那么在1842年8月，齐英与英军啊，在这个南京啊议和的时候，就向蒲廷察表示希望呢要教约严禁鸦片。啊，也就是说呢，在这个中英南京条约当中，要明文禁止鸦片输入。但是蒲廷察给予了拒绝，蒲廷察拒绝把它写进去。那么在这个1843年，中英两国代表在商谈这个税则的时候，那么英国代表蒲廷察派他的这个一个助手叫做马礼逊，向齐英以及黄元同提出了一个说帖，提出一个说帖。那么这个说帖呀，那么向清政府表明了这么一个意思啊，就是说你中国既然禁绝鸦片，最后不能够禁绝啊，那么清政府呢就不如呢对鸦片征税以后来持禁。这是当时啊，这个英国人呢向齐英啊、黄元同呢提出这么一个说帖。那么这个齐英等人看到了英国人这个说帖之后就产生了很大的疑惑。那么他们就怀疑英国人是不是有意的要别生枝节啊，另起波澜，又提出其他的无理要求。那么齐英同黄元同等人经过讨论之后啊，他们就有一种想法，认为呢，如果说清政府据理予以拒绝，是吧？拒绝这个英国人提出来的持禁啊，那么英国呢必然会呢不断的进行纠缠。那么因此，齐英和黄恩同就制定了一个办法，叫做什么呢？不若设为重税以难之啊，就设重税来为难英国人的这么一种拒约的方法。那么具体的办法就是由黄恩同向英国方面表示，表示什么呢？说鸦片的走私可以说是由来已久，那么中国如果说一旦持禁鸦片之后，那么中外的这些奸民奸商他未必一定能够遵守相关的规定，对吧？未必会经过清政府的海关来报官，也未必会遵照清政府的规定向清政府的海关纳税。也就是说，外国的商人、中国的奸民奸商仍然有可能还在走私在走私偷漏那么清政府呢就并不能够呢来这个收缴这个鸦片烟税。那么因此他在讲说，如果英国政府首先代替英国商人预交一年的鸦片烟税500两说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齐英呢或许可以就这个问题向皇帝来进行奏报来请旨看看清朝皇帝怎么样处理这个问题。那么这个办法也是被这个蒲廷察所拒绝。那么这样的，这是英国人所提出来的持禁鸦片这种要求就在齐英等人设重税以难之的这种刁难之下，对吧？那么就停止了，遇难而止那么史料讲的是其意随其，那么这个议论呢，这个要求就被废止。那么人们会说那么以上这些记载都是出自于妥协派齐英之手是出自于黄恩同等人的这个说法不可靠不可信。那么英国人利洛写的一个契约日记，那么他可以作为我们考虑齐英等人主观上
并不是不想严禁鸦片的一个可信的佐证啊。利洛的契约日记啊，可以做一个佐证。那么这个利洛在他这个契约日记当中，他讲，他说当这个中英南京谈判这个结束之后啊，这个英国的代表啊，普鼎察就说，他说呢，现在的一切问题都圆满解决了，那么我愿意就这个鸦片战争啊，引起鸦片战争的最大的原因啊，这个鸦片贸易的问题，我想说几句话。这是普鼎察有这么一段话。那么史料记载啊，就是这契约日记当中记载，说等到这句话被译出之后，中国方面都一致的不愿再谈这个问题，这个清政府的官员呢，不愿再谈这个鸦片贸易的问题，因为这个问题比较敏感，引起了中英之间的战争。那么但是普鼎察随即有一个表示，他说什么呢，他说这个问题啊，就是谈这个鸦片贸易问题啊，并不是中英两国政府正式谈判的这个题目，而只是当作私人谈话的题目。那么当普鼎察说了这番话的时候，这便引起了他们啊，就指的齐英等这些清政府的官员，这便引起了他们的兴趣，他们急切地询问英国方面因何不禁止在英国属地内种植鸦片，而且他们问英国人，你为什么不禁止在英国的属地，就是印度啊，种植鸦片，因何不严加禁止这害人的贸易，你为什么不禁止鸦片贸易，因何对中国如此不公道，就是秦英等人这三个因何，就是等我们非常清楚的啊，感觉到秦英等人他是迫切的希望禁止鸦片，但是又感到非常为难啊，就秦英的这种心态可以说呢是跃然纸上啊，表露的非常明显。那么就当时的历史事实而言，中英南京条约当中虽然没有提到要禁绝鸦片，没有明文规定要禁绝鸦片啊，在南京条约当中没有规定，那么但是在后来中美签订的旺厦条约当中却有一个非常明文的一个规定啊，就是在旺厦条约当中呢规定了美国人不能向中国输入鸦片。那么在中法黄埔条约所附的一个税额当中，这个鸦片也被列为是一种违禁品，是违禁啊。那么违禁呢，当然就是不允许输入的。那么为什么中英南京条约当中没有对鸦片进行啊明文的规定，而在旺厦条约和黄埔条约当中啊对这个问题做了一个啊规定？那么原因就在于，当时中美之间、中法之间没有发生这种战争，那么因此清政府在同美国人、在同法国人谈判的时候啊，就敢于比较明确的啊来表露出自己坚决禁绝鸦片的这种政策。那么由这一点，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出啊，齐英等人啊以及清政府在禁烟这问题上啊，他不是不想禁啊，就是说非不欲禁也啊，实不敢禁也啊，就是他们害怕呢啊，因为这禁烟呢会再次引起同英国啊甚至美国、法国的一种战争，就是他们本心呢还是想禁的。那么这是我讲到这个齐英等人呢啊，他们就本心而言，对吧？他不是不想禁烟啊，也不是受到了这个英国人的这种挑动。那么这是第一个理由。那么第二个理由啊，普鼎察等人确实曾经多次向齐英等人表示说鸦片泛滥的问题应该由中国人自己负责，他们说假使你们的人民是具有道德品质的，他们绝不会沾染此恶习，假如你们的官吏是廉洁守法的，鸦片便不会到你们国中来。那么他们讲啊，这是英国人讲说，如果中国人自己不能够禁除鸦片的这个吸食鸦片的习惯啊，那么这些吸食鸦片的人总会想办法得到鸦片的
那么因此蒲定察确确实实曾多次向习近等人表示，那么既然中国不能够禁绝鸦片，那么中国方面呢，为今之计，与其禁之不如税之。那就说你禁止不了，那就不如呢要持禁来征税。那么英国侵略者的这种观点很明显是非常荒谬的，他的目的并不是真的希望中国彻底的禁绝鸦片，而是为了推卸他们野蛮的推销鸦片的这种罪责。那么他的真正用意是要要求中国完全彻底的持禁鸦片，也就是说既松弛废除鸦片的进口禁令，同时又松弛废除鸦片烟吸食的禁令，这是第二个。那么第三就是对内采取严厉的禁烟措施，应该说始终是清朝廷的既定政策，无论是牛剑还是齐英还是清政府的皇帝，他们在公开场合在私下都没有对这个问题表示过怀疑，就他们都主张严禁的对内严禁，因此呢就不存在他们主张严禁内不禁外是受到什么英国人的这种煽动的问题。那么第二个问题的题目呢是清统治集团禁烟方针错位的原因及其社会影响，清统治集团禁烟方针错位的原因及其社会影响。那么只要我们认真的考察一下这个古今中外的历史我们就会发现一个问题，我们就会发现什么呢，就是任何一个国家它在对外关系方面它的生死存亡兴盛衰败那么都同这个国家自身的力量强弱紧密相连。那么也就是说一个国家的存在或者自立，那么都必须建立在呢自身力量这种强大的这个基础之上。那么这个意思呢就类似于我们现在经常讲的这种自力更生。那么同时呢人们也认识到这个弱国是无外交的就是一个国家能不能够自强自立那么和这个国家自身基础的强弱有着非常密切的关系。那么我们都知道唐代有一个大政治家叫做魏征，那么魏征呢在辅佐这个唐皇的时候是吧，那么使这个唐王朝出现了一个非常著名的贞观之治出现了一个太平盛世。那么魏征为唐王朝制定了一个对内对外的一个总方针，那么这个对内对外的总方针呢，那么就我看来大致是这么八个字就是什么呢，中国既安四夷自服。那么这个对内对外的总方针那么这个确立那么就是建立在上述所前面所讲的建立在唐王朝要自身强大才能够自立自安的这么一个认识基础之上。那么这是唐代这个魏征提出来中国必须要自强才能够自立。那么北宋的时候那么有一个大臣叫做田曦，那么这个田曦呢面对着这个辽国军队那么对中原地区的这种侵扰，那么他向这个宋太宗就提出了一个御辽被边的一个策略御辽被边的策略。那么这个田曦向宋太宗就提出来叫做御里外先里内，内即里则外自安。那么这是宋代田曦向宋太宗提出来的这么一个方针。那么无论是唐代的这个魏征还是宋代的这个田曦那么他们的主要着眼点并不完全是建立在一个自身的强大基础之上那么说他们提出来这些主张多少有一点攘外必先安内的色彩。那么但是他们提出来这些主张并不带有很浓厚的这种对外妥协的色彩就是他虽然提出来要自强并不完全是这样，那么但是呢他的对外妥协的色彩并不是很浓厚。
那么这样我们回复到我们所讲的这个题目啊，就是鸦片战争前后啊，清统治集团禁烟方针的错位。那么在清代由这个齐英等人所提倡的啊，被清政府所接受的这种禁内而不禁外的这种禁烟方针，那么和前面所讲的啊唐代啊宋代啊啊那么就不一样了。那么齐英也好，清政府也罢啊，那么虽然他们在不同程度上是接受了中国历史上的这种治内不治外这种思想的影响，那么但是啊，这个清代的这种方针啊，它这自强自立的这个色彩应该说是非常的淡薄的啊，不像唐代啊啊，也不像这个宋代，是吧？那么它这个自强啊自立的色彩很淡薄啊，那么对外妥协的色彩啊，相对来讲呢就比较明显。那么我认为啊，导致清王朝啊它这个禁烟政策啊发生这个严重错位的原因啊，那么主要呢有三个。原因主要有三个，那么第一个原因就是腐败无能的清统治集团被英国的坚船利炮啊坚船利炮所震慑啊，产生了严重的畏难苟安心理。那么他们担心呢，如果严禁洋人贩卖鸦片，就会引起啊中外之间的这种争端啊，会发生战争。那么因此他们是希望什么呢？通过这个自顾藩篱之计啊，就自己把自己国内治理好啊，以这个自收藩篱之计收鸦片不禁自觉之妙。那么这种思想，那么实际上在1836年呢就有反应。那么1836年7月啊，理科给事中有一个人叫做黎潘留啊，那么他给道光皇帝上了一个奏折啊，他就提出来什么呢？说要想禁绝鸦片啊，就必以禁止外夷趸船为第一要捉啊，为第一要注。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啊，那么道光皇帝呢就命令两广总督邓廷桢啊，就是把停泊在广州海面的这个外国鸦片烟船啊进行的驱逐回国。那么邓廷桢虽然表示啊，他要会同水师的提督关天培，是吧，要把这个外国趸船外国鸦片烟船啊驱逐，那么但是邓廷桢等人实际上呢并没有直接去驱逐外国的鸦片烟船啊，而是什么呢？而是去堵截中国的一些奸民向这个外国鸦片烟船运送粮食啊蔬菜。他们希望呢通过断绝对于英国人这种接济啊，渐收廓清之效。那么邓廷桢之所以这样做啊，那么其中一个重要原因啊，就是他担心呢如果直接的驱逐外国的鸦片烟船，那么会给自己带来一些影响啊，就会给自己带来一些鲁莽赵信的这么一个责罚啊，那么就会担心呢这个清政府啊，那么这个责罚他啊引起了一些事端。那么在这种情况之下啊，那么只要外国人还没有严重的损害到啊清王朝的啊这种尊严，那么清朝统治者啊在一般情况之下啊，那么一般呢会采取这个息事宁人的办法。那么鸦片战争以后的这个牛剑啊齐英等人，那么应该说就是这样。那么当时有一个人叫做夏谢，那么这个夏谢啊他就讲，他说这个鸦片以新力出班啊，那么这个所谓这个鸦片呢以新力出班呢，是指的清王朝在1839年6月啊颁布的这个钦定严禁鸦片烟条例啊。他说呢这个鸦片以新力出班还是刚颁布了这么一个禁烟的条例，遂起信端啊，于是就爆发了1840年的鸦片战争。他说正因为如此啊，那么三帅掩耳盗铃啊，那么这个三帅呢就是指的齐英啊牛剑伊比布啊，这个三帅啊就掩耳盗铃，既不敢申明前进，又不便擅定税章，遂置此款于不义啊。就说呢齐英等人是吧，既不敢明确的申请啊讲清楚
啊，要禁止鸦片，那么又不便于呢让鸦片呢作为一种货物啊来这个报关啊合法的输入啊，因此呢对于这个鸦片输入问题啊就置于这个不闻不问的这么一个位置上。那么1851年3月5号啊，苏松泰道啊，那么他也讲，他说在禁绝鸦片的问题上啊，中国办内地之民，外国亦无可借口。那么他的意思就是说，在禁绝鸦片问题上，中国自己禁止自己的人民啊，那么这外国人呢就不会有什么借口，那么就不会引起这种战争。